如果要更新的话，也不用担心，记得就是先备份。那备份哪些东西哦？就是低碟底下的这个，可能你把它直接放在随身碟吧，哈、哦，啊，里面有 EXE 打开。其实我现在环境，我每次来上课就直接把它打开，哎，又恢复上个礼拜的东西。那第二个就是说，你要知道你的 workspace， 所谓的 workspace 是什么呢？就是你的那个。这个 switch workspace 啊，这边 other 目前的环境就是在这里，我是放在低碟底下的 jungle 底线哈、哦、workspace， 那也就是说我这边所有的专案哈、哦，包含就是说我们前面写过的那个，第一次的跟逻辑啦，跟回圈啦，还有跟测试的，还有就是我们的那个Python 的专案哈、哦，其实都放在这个路径，就是放在低碟底下的。那个 Jungle 的 Workspace， 所以都在这里。那当然你这两个资料只要备份起来，基本上应该就 OK 了。那还有一个地方可能要备份，就是 Python 的3632。不过这个3632的话，就是我们之前用的所有的像 Jungle 的环境，还有像一些有的没的啊。如果说你这个没有备份的话，它将来会有一个问题，就是在 Windows 里面，这个Preferences 这里面的话会有那个有个问题，就是说我们的这个还记得吧，第一次上课我们的那个 interpreter 里面的这一个它会找不到，因为我们是指向低碟底下的这个路径 OK， 所以呢基本上你这个也把它备份起来，就会有三个东西啊，以后的话你就把它换一个地方放另外，比如说你自己这三个目录备份起来之后，你下一次如果真的更新电脑的话，那你就把这三个目录呢，把它摆在低碟底下，打开又 OK 了，好，基本上应该就可以还原到你原来的状态了，好，所以这部分的话跟各位讲一下。那其实 Python 的环境好处真的就是免安装，而且啊，即便换环境啊也 OK， 还有它真的啊很多东西不用装一大堆，像那个微软的那个 Visual Studio， 它是装在那个。系统里面 C 碟的 Windows 的 System 32啊，或者是装在程式里面。那缺点是说，如果换一部电脑，那个微软的那个 Visual Studio 就要重新再安装，重新再灌。然后呢，安装再灌呢，哇，太花时间了。我们以前有用过那个 Visual Studio， 光安装呢，我看装有时候半节课的时间就过去了，还没装好。另外第二个呢，太浪费空间，然后装起来就。20GB、30GB 都浪费掉了啊！这个的好处就是说它档案很小，有没有？你把它备份起来，其实也没什么压力。另外直接打开就 OK 了，也就是它把一些函式库啊，通通都放在这个底下，好、哦，所以而且甚至我们装过的东西这边也会显示出来，像什么 Beautiful Soup 4有没有？抓那个 YouTube 清单的部分 ，Jungle 这边也会出现啊 ，Request 等等的，你有装过啊？当然如果不够的话，你可以再去把它安装起来。啊、利用那个 pipe install、哦、就可以直接把你要的东西装到我们的那个函数啊，你会发现、哦、它会在这底下叫 package、哦啊、libraries 在里面就 library 指的就是你的那个函数库啦、哦、函数库里面啊 package 这些、哦、啊你就基本上呢把这些备份起来应该就 OK 了。那上礼拜的话呢，我们大概就是讲到有关几个，今天的话呢是第14次上课、哦，然后第13次上课里面的话，我们主要的重点、特别是要隐藏栏位，还有印象吧，这很重要、其实有的时候、你不一定要用 section、因为 section 其实也有时候挺麻烦的，就是说你还要再建一个 section， 然后把东西丢给 section 里面、但 section 的好处就是、它会只要你浏览器不要关闭，它都会存在，就像你们再来要选课嘛，有没有？你选课登录之后，它会自动帮你 create 产生一个 session， 那 session 会跟着你走的哦。那你想说老师，那我会预先产生一个 session， 直接就进去，直接就选课？其实是有可能哦。OK， 只是说那个比较是属于骇客的行为了啦，因为你可以怎么 log in 登录之后呢，它会产生那个 session， 你把那个 session 呢把它记下来。将来的话直接就浏览器自动就先 create 产生一个 session， 5 session 在那里，它就自动等于就已经登录进去了、OK， 不过这个可能就已经是属于那种爬虫进阶或者是骇客进阶了、这样的话你会比人家快一步，因为人家还在登录的时候你已经选好了，对，他说哎，怎么会这么快怎么为什么什么事都没做他就已经像那个买五月天的票有没有
或者是说订那些台铁高铁啊，有没有可能这样做啊？其实当然有可能哦，因为他因为其实关键就是说你一定要有 session 啊，哦啊，只是在细节部分呢，你也可以去研究。哎，这里面有很多商机哦。如果你要当黄牛的话，黄牛你如果不会这技术的话，你可能订不到票，你更不可能卖黄牛票。哎，那黄牛票真的水涨船高，有没有？哦，翻好几倍，还是有人要买，对不对？因为那个什么张学友的票不也是这样子？哈、哦，那小票很被抓，一次买1000多张。可是有的人就是铤而走险嘛，他想说好，让你抓好了，好不好？那我的利益跟我罚的罚款，因为这个好像不知道有没有牵涉到，不是，他们也考量过了，应该后面有法律咨询顾问吧，顶多就是没有刑事责任的话，所以你看那个小偷被抓放出来又继续偷，因为违罪不罚，偷那几十块几百块，法官会说我怎么罚你、哦、啊累犯好了，而且他也没有犯什么大罪啦，其实现在说真的他也不是，只要他没有什么抢劫，他都用抢的那不行，用偷的、哦、OK 他，但这哦，所以呢，里面的话基本上呢，就隐藏栏位概念，还有呢什么呢？我们去把那个猜数字、猜拳游戏啊、猜数字游戏啊做改写啦。那这上学期有讲过，只是说把它改成 Django 的版本，所以这学期讲的蛮多，就把上学期的东西再升级成网页的版本。那当然游戏里面还有很多啦，所以请各位可以把那个网络上或者是说其他以前你写过的游戏。好、哦，可以把它改成 Django 的版本。那、啊、里面当然还有一些就是齁、哦、怎么去产生样板，就 template。还有呢，你要写的话先从 views, 再到 UI 咯。有没有先产生样板，再产生 views, 再产生 UI 咯。诶，你会发现哦，大概流程都差不多齁、哦、所以你要把这一套学起来齁、哦、,OK。那、啊、因为呢 ,Django 最重要的流程就是在这一个部分。它其实跟 PHP, 所以很多人呢会很喜欢跟 PHP 比较。那其实最大的差别齁、哦、你会发现 PHP 以前比较不注重这些。反正呢它就是从头到尾就是把程式写出来就对了啦。齁、哦、啊里面的话最大的问题是 PHP 里面呢会有网页的东西，那会有程式的东西。齁、哦、它比较没有啊另外还有就是你要有资料库，就变成全部混在一起，你光看那个程式齁、哦、你会看得很辛苦。以前写过 我们有学过 PHP 的同学大概就知道了，因为它里面又有程式的又有网页的，哇混在一起其实相当的不好理解。但是呢 Django 的好处就是、哦、我程式跟样板分开了，那我就先把我的样板先做好，所以美工的话就归美工了、哦、啊程式的就归程式、哦、那当然就各自有各自的那个、哦，另外的话隐藏栏位、哦、怎么样改成 session, 诶 session 看起来是很困难，但实际上非常简单哦。其实只要做多写两行程式就好，诶不是多写两行，把程式改了嘛，先建一个 session, request 里面的话你可以产生 session, 然后呢我们就可以直接把那个 session 呢拿来取用就可以了。那、啊、如果这部分、哦、不熟，你可以看我们云端上有云端的讲义、哦、就跨页的那个变数的 session 使用方法、啊、其实这两个不用装了，因为它已经帮你装，我只是让各位知道说、哦、它已经很贴心的帮你做完了，你不用去做、哦啊、另外的话呢，我们怎么样去建立 session, 比如说以那个投票的这个练习来看、哦、你要建的话就是 request.session, 然后给它一个 session 名称，丢一个东西给它，比如说你可以是 true false, 或者是给它什么，给它一个假设说你将来是账号密码，诶比如说你要账号密码，你也可以什么 password 啊 ,username 等等的齁、哦。那、啊、这部分的话呢它就帮你建一个 session。啊如果你要取用的话呢齁，诶将来的话你可以怎么样去那个 request 里面 session 齁、哦、去找找看里面有没有东西。如果有东西那表示说这 session 是存在，像他已经投过票的话，在 session 里面就会有一个什么一个 vote 的一个 session 名称。哦、他表示说他投过票了就不能再投了、哦、OK 类似像这样子。那今天的话呢接下来、哦、我们要来看就是说有关那个输入资料的部分、哦、要把它改为 Django。 那上个礼拜呢我们主要是讲到这部分啦，所以这个是 Python 的程式、哦、这是上学期的东西。那所以我们是先建
之前讲过了，先建 Python 的专案哦，不是建 Django 专案，我们是在 Python 的专案里面哦，建了一个这个啊，特别是应该记得啊 ，Python 专啊，记得啊，建那个名称的时候，我之前有讲过，你这个因为建很多啊，里面的话记得这边哈、啊，一定要改这个 create source 哦、啊、我们在 source 里面呢建一个 module 哈、啊，然后这个 module 里面的话呢，我们给它一个名称啊，也许我们这边假设上个礼拜讲的就输入成绩好了，也许你这边 src 里面按右键哈、啊，你可以怎么样 new 一个 module。那这个 module 里面的话呢，你可以怎么样给它一个名称，尤其要输它中文也没关系，我试过了，输入成绩按 OK。啊，再来的话呢，就是如果我今天希望哦，在让它执行的时候，它可以怎么样呢？帮我呢，直接输入什么？输入成绩的话，那这边该怎么做哈？把这个先关掉好了，输入成绩，这个输入成绩，那把它 run 起来哈。OK， 那输入成绩的话呢，我们是这样的逻辑啊，就是说先输入一个人的，然后再来输入第二个人的，再输入第三个人的。啊，不过这个输入，它这输入有点要特别注意啊，它那个输入的时候 ，Enter 的时候啊，好像再输入就会有这样的问题，所以你要，这样也可以啊。啊，假如说第三个啊，最后一个的话，假设三个就好，负一，负一表示跳离回圈。他会帮我把前面一二三个成绩怎么样？我希望呢，帮我算出几个东西。第一个，总共有几个学生；第二个的话呢，他的那个总分几分，平均几分。所以我会需要有三个东西要产生，一、二、三。那第三个平均的话，要取到小数点的第二位。OK， 好、哦、啊，当然这个是第一阶段的。我们上礼拜有讲到这里，应该有印象了哈。那我如果希望呢，这个做完之后，我希望呢，可以不需要在这边输入成绩，可以直接到哪里呢？到 Django 里面哈、哦，去帮我怎么样？去帮我输入成绩。那 Django 的话呢，你要怎么样让它可以输入呢？啊 ，Django 的特色就是网页嘛。OK， 所以呢，基本上我们会需要什么？第一个，也许先怎么样？先建一个 template， 比如说，假设啦，我们一样哦，三个成绩。A 的成绩，比如国语哈，然后数学啊，也许第二个成绩，第三个成绩哈。假设啦，不过这个不一样的地方是，这个可以一直输入啊。这边的话呢，可能要固定哦。当我按下确定之后的话呢，它送出成绩啊，它会把 A、B、C 哈三个成绩怎么样？一样哦。Django 的话就是也是要抓到这三个成绩，所以呢，特别重要，这个是 template 的表单哦。好啊，所以你可以怎么样？假设你有点忘记，你可以拿前面的表单拿来修改啊。不过前面可能只有两个嘛，你可以把它改三个嘛。Input type 对不对哈？按一下输入完之后按送出，那送出的话一定会接到，所以有个 request， 然后用 get 好了，因为这边不用 post。get 之后的话呢，把这三个成绩一样抓到之后，一样再帮我算出。那总共三个，这个可以其实可以不用，因为反正就三个哈。也许你帮我算出什么了？它的这三个的总分。跟这三个的平均取到小数点的第二位，怎么做齁、哦、所以特别重要，这个是什么 ?Templates, 对不对齁、哦、然后他按送出之后会给谁？给 View 嘛。啊 ,View 之前你要输入成绩一定要 UIL, 有没有 ?ULS, 所以这个概念如果有的话啦，啊以后你想要做什么基本上应该就比较容易一些些，不过目前还是单一个网页，或顶多两个，我们两个网页是那个 Mans CAI 有没有进来的话先跳哪一个月份的英文名称，输入月份之后跳到另外一个 Mans CI in 嘛， Mans CI out， 两边可以切换啊。可是如果今天我希望做这样的输入齁，怎么做可以想想啊。另外的话还有第二个延伸题，就是说呢，如果我今天齁、哦、假设啦，因为另外一个版本就是说，如果齁、哦、我不要用手动输入，比如说我已经输入了一个文字档，好像上学期有讲文字档直接什么读进来就好啦，对不对？那怎么样在那个我们 Python 里面或 Django 里面读档案，读档案齁、哦、外部读档，然后外部帮我统计出一个结果，算出它的总分跟它的平均，或者读进几个学生哦，那把它输出的话该怎么做啊？上礼拜的东西我们大概说明一下，就是
跑一个坏回圈啦、啊、这个坏回圈就是当它不等于负一哦，当 in score 就指的是输入成绩，好，那它就一直跑一直跑，直到什么我输入负一，它这个回圈就跳离了，跳离之后的话呢，它就自动帮我统计里面的 score， 这个 score 指的是一个串列哦，那这个串列里面的话它就是什么，它串 append， 就是第一个串什么呢，比如说我今天串了一个 98， 它原来是空的，它这样啊 ,98 就串进来了。那 append 第二个就是逗点在 85, 好，然后在逗点诶 ,95, 对啊 ,96, 逗点在负 1, 那特别重要，中括弧一定是串列哦。那也就是说为什么这边有一个 len score 减一哦，减一实际上是减掉它哦。因为它最后还是会被串进去哦。好、哦、,OK。那所以就1233三个齁、哦、它有三个意思，就是说共有这个是格式哦，格式是整数，几位学生诶几位啊，这边本来是四嘛。4 1 2 3 4个齁、哦、减掉一个啊，不就变三。所以呢它过来就共有三个学生。啊应该可以看懂吧。啊再来就是齁、哦、跑一个 for 回圈一样是什么呢，从 0,0 指的是它的编号 ,0123。它的编号一定是从0开始。那我们就怎么样 ?0 到总长度4嘛减 1, 意思就是说我们到 3, 那为什么到这个0到 3, range 是指的是前一个，所以我们就怎么样，这应该是2啦，所以其实应该是for I in range, 这个总长度4嘛 ,4 减掉啊就 3, 所以意思说我们跑到哪里呢，跑到前面一个哦，这个指的是 0,1,2 就停了。三就不能往这边，不能再过哦，所以他把三个乘积怎么样拿来做加总累加，这个是加等于累加，累加之后的话呢，再算什么平均，平均的话就是把它全部平均，所以我会有个 total 是总分 ，average 是平均，然后再利用这个部分哦，去把它做格式化。那格式化到小数点第二位就是百分比，点二 f 就是小数点第二位，那当然第一位都要顶一 f 了哦 ，OK。啊、就把这两个成绩分别丢到这前面的格，这是上学期的东西啦，只是做复习而已。那只是说我待会会希望、哦、把这个东西、哦、做成那个 Django 的版本，所以 Django 的版本的话当然请各位先试一下啦，里面大概我们这部分的话、欸、可以接着再做，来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哦、把这部分呢再转成那个就是、Django， 所以第一个可能要先建一个 template。